就在前两天，凯尔特人队球星 Jalen Brown 收获一纸5年总金额达3.04亿美金的提前续约合同，这联盟首个破3亿美元的合同，也让 Jalen Brown 得以在2028-2029赛季单季可以拿到超过6900万美金的夸张薪水。大家好，我是 Terry。 虽然能想象得到接下来一定会有球星签下更夸张的合约，但 Jalen Brown 的合同有着里程碑式的意义，未来联盟的整体薪水水平将会达到另外一个层级。而就在这个时候，人们翻出了 Jalen Brown 于2014年在社交媒体上发布的一条推文，当时还在读高三的 Jalen Brown 写道：我的老师居然说我5年内就会住进科布县监狱。不少网友都觉得难以置信，因为 Jalen Brown 的出身和接受的教育都很好，他的父亲是前职业拳击手，而他的母亲则拥有密歇根大学的博士学位。至于在 Jalen Brown 的成长过程中，他不仅体育很棒，高中时是 ESPN 排名2015届全美第4的五星高中生，还当选了乔治亚州篮球先生，学术上更拥有 3.1 的 GPA 成绩，同时擅长包括西班牙语等几种语言。在高中时曾是国际象棋校队队长，大学读的是有着公立常春藤之称的加州大学伯克利分校。而进入 NBA 之后， Jalen Brown 也在致力于帮助弱势群体，投资成立了自己的相关机构 The Juice Foundation。 所以人们完全无法想象进监狱怎么能和 Jalen Brown 联系起来。其实 Jalen Brown 也一头雾水，他在后来接受采访时表示：说实话，我现在也不想弄清楚到底发生了什么，因为那都是过去的事情了。在乔治亚州教育系统并不完善，所以我现在也不记恨那名老师。换位思考一下，如果你要每天管理35名淘气的学生，经历各种乱七八糟的事情，你也会觉得很难。所以没人知道当时那名老师正在经历什么，他脑子里正在想什么，而对我说出了那种话。 Jalen Brown 还表示，他早就原谅了那名老师，并把那件事情当成了一种激励，努力前进。有时候一名没有师德的老师的一句话，可能会伤害一个孩子一辈子，好在 Jalen Brown 确实将这种伤害转化成了动力。 Jalen Brown 在加州大学伯克利分校效力期间，场均可以贡献 14.6分、5.4篮板、2助攻的数据，赛季后入选了太平洋12项联盟第一阵容，当选分区最佳新人。接着在2016年选秀大会第一轮3顺位被凯尔特人选中，进入 NBA。 Jalen Brown 的第一份职业合同是4年价值2100万美金新秀合约，而因为他每年在球场上变得越来越好，新秀合同结束后， Jalen Brown 又签下了一纸4年1.06亿美金的合同，平均年薪超过2600万美金。而随着 Jalen Brown 上赛季场均砍下26.6分、6.9篮板、3.5助攻、1.1抢断的数据，第二次入选了全明星阵容，第一次被选进联盟最佳阵容，得让他有资格签下一份破联盟纪录的超级合同。当然，也有人觉得 Jalen Brown 下赛季可能只是球队第3好、第4好的球员，根本不值这个价。而这份合同到底是不是物有所值，那就要看 Jalen Brown 下赛季，尤其是季后赛的表现了。至于能不能帮助球队尽早拿到冠军，则是最重要的衡量标准。兄弟们，这是本期视频，感谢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